凯米台风过境，全台农损相当严重，菜价飙升，民众荷包很有感，加上碰上中元节，需求更大，贵了近半个月的蔬菜终于要开始降价。根据台北农产运销公司统计，每公斤平均批发价来到45.1元，叶菜类除了 A 菜每公斤仍要85元，其余菜种包括青江菜、空心菜、地瓜叶则降到40到50元，小白菜落在39元，花瓜果类价格仍在高档，包括苦瓜每公斤要175元，茄子145元，番茄85块。青香料部分，香菜每公斤降到497元，青葱170元。水果部分，芭乐因为减产30%，每公斤涨到84块。农业部表示，整体蔬菜价格会在9月上旬开始回稳。东森新闻综合报道。